今年是科创板设立5周年，五年来科创板和注册制的改革效应不断放大，我们将发布深化科创板改革的8条措施，进一步突出科创板硬科技特色，健全发行承销、并购重组、股权激励、交易等一些制度机制，更好地服务科技创新和新质生产力发展。